那片草叶像是嵌着血迹。3日前血狐林刚下过一场雨，现在这几处血迹不仅清晰可见，且自上而下，呈扫刮之状，许是江玉湖跌落擦伤所致。这么说，獠牙怪索命也不虚了。现下无风，属何异动？既然林中无风，必树间有物。小心！獠牙怪，别怕，是蝙蝠而已。观其癫狂之状，极像是中了风魂白骨杀的蝙蝠，因而更凶猛暴力，世人如饿虎扑食。由此推想，江玉湖要么是失毒者，要么真是虎口脱险。倘若他能捡回一命，那不幸中的万幸是假，以武力取胜才是真。细想想，昨晚从咱们房中逃出的飞物就是他。蝙蝠一向潜藏于林中，该不会是江玉湖把他带回客栈的吧？獠牙怪昨晚闯你房间了，所幸有惊无恐，不必放在心上。幸好有小青瓜相护，大难不死，必有后福。那是必须的。行了，我们还是赶快回到客栈吧。眼下迷离香说来就来，人命危险，走吧。好，走。娘，哎呀，你跑哪儿去了？才回来啊？真是姑娘大了不中用。哎呀，您就甭损我了，走，回房跟您细说。哎，走了，走。诸位回来了。这花瓶真好看。公孙公子，这是我刚才清理仓库时找到的，水夫人也是一眼就看上了呢，捧在手里把玩了半天，最后她满心欢喜的买了下来，我这就给她送过去。等等，公孙公子有什么事儿吗？青莲姑娘，可否将花瓶借我一观？自然。怎么会有一只笛子啊？这只玉笛看着却有几分眼熟，又是突如其来的似曾相识之感，会不会和媚丹峰有什么关系？还真是。你装作不知道，照常把瓶子送过去。哦。啊，对了，这件事先不要告诉旁人哦。你半道接走赃物，小心水姨找你算账。我就怕他不敢来。包大哥，这只玉笛和媚丹峰有什么关系？你们看，先前我只留意了媚丹峰腕上的玉镯，现在细看，这只笛子也正在这幅画像中。别说玉笛，画上人跟竹棍都没有。玉指环，玉指环？什么指环？准确的来说，应该是白骨指环。这幅画像中嵌在媚丹峰发髻间的簪头，正是这枚指环，上面都镶有同一片枫叶。
如果指环是媚丹峰之物，它为何会窜到江玉湖的笛子上呢？拈指环相思，见环重相忆。愿君永持晚，循环无终极。指环因为有同心之约与循环之意，常作为男女间的信物。但细究这枚指环的用法，应亦不在此啊。我不知道你们山下人的套路，但在江湖上，指环可作为权力的象征，即是各派掌门或武林盟主的交接之物。举一隅不以三隅反，我猜与暗杀组织而言，亦复如是。你是说，媚丹峰就是暗杀组织的头目？魑魅未解丹峰意，魂归白鹿无终极。这两句诗，不仅影射了血魂林、媚丹峰和无极客栈，同时还揭露了媚丹峰被杀害的真相。什么真相？20年前，丹峰杀人案曾闹得人心惶惶，此非一人之力所能及，但多人之力便有余。而媚丹峰正是其幕后中主，直至他在血魂林里为失中白鹿反杀，分魂白骨沙从此化为泡影，而那枚指环却落入了新晋主脑手中。此人不可能是江玉湖吧？20年前他还不及我一半大呢。当然不是，新晋头目实为杜贤。江玉湖从杜大人的寒匣中窃取这枚指环后，便将它藏在玉笛上掩人耳目。那匣中的另一物，就是巴东真香茗。这么说，20年前的白鹿就是杜贤了？白鹿不是一个人，除杜贤之外，胡掌柜和孟达亨也都位列其中。而凶手下一个谋杀目标，也极可能是成员之一。毒手尊前，一报还一报，谁都不会少。我们立刻兵分两路，阿策，你不妨借这支玉笛去探探江玉湖。那你这路给哪？哼，既然凶手有意探完借客，那我便来他个借完探客。